我们去转一圈吧。妈呀！马上明天要有台风了，明天转不了了，咱们现在骑着车去转一圈吧。咱们要不去看一下那个泥鳅，那个农家乐那里离卖那个抓泥鳅那里还有没有人？啊，宝宝，你看这个地方靠近海边哦，这都是11啊，属于是高峰期的这种假期都没人儿。像你姥姥的房子买在这算是瞎了。这个是几期啊？这个也是碧桂园的，半海云上，不知道是几期。这个就是惠州旁边的一个村儿，离着碧桂园这边，靠海边的村里。然后那边就是碧桂园的房子，这边旁边就是村儿。之前碧桂园在这里建了很多房子，这些村里的人很多，你看前面这些房子都是村里自己建的，准备留着卖的这些。然后碧桂园跟政府这边就要不准他们建，所以他们房子你看都建在这里都没办法售卖。但是他们要是再建的话就只能爆破了，所以他们都只能不动了，都放到这儿，看哪天政策松动了他们再装修啊啥的。这边都是村里的，你看开车进来的基本上都是住在这个村里的，挨着海边。要是没有碧桂园，他们这反正就是属于鸟不拉蛋的地方。碧桂园跟建了一座小城一样在这儿。那这些前面这些房子全烂尾了，都之前建的时候想卖的，但是政府不让建，不让弄。这是，这我咋走啊？妈妈不好走哎。从旁边只能从这上头走了。哎呀，在装修，在修路。那个挖土车在修路，我们要去那个农庄看看还有没有人在那里，做泥鳅啊？你看这种小村里的，惠州这种小村庄都没人了，年轻人都出去工作了，剩下的都是一些老年人。有了碧桂园之后，逢年过节很多游客来这边旅游啊，海边玩啊，然后他们还能做点小生意啊，有的时候做点卖小摊儿啊。像这边没有被征用的这些啊，他们都可能就是相对来说收入就没那么好了。你看前头那些都是老房子，属于是以前的那种老房子，像是那种祠堂啊什么的。看到那个狗，我妈妈特别害怕它咬我。人家都在吃饭了，家都有一个小院子在吃饭。其实要是没有太大的生活压力，住在村里也蛮舒服的。但是在城里待习惯了，在村里确实是不习惯。像这里的那个外卖啊、生活便利啊、超市啊、医院呐，哎呀，都不太方便。所以对于养老的人来说，我是觉得这个地方暂时住是可以。但是你要说养老啊，来这住啊，我感觉还是不方便。特别年纪大了，隔三差五生病啊，去医院呢。你说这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，没啥医院，那都不方便。有的时候老人他发病，那他就那一下，我跟你说，你那一下要是没有医生来的话，那人就没了。往里走，这个村庄往里走就是很多的农庄，很多种田的，种一些果园儿，然后你农家乐，前几年火的不行啊，这里我估计前几年有很多人被忽悠来这开那些果园呐，干嘛的，感觉都亏了。这2年形势不好，经济不好，很多人都不来了。你看这里，
这是麦子水稻啊，水稻应该是水稻这个季节。不要有小狗啊！我最怕小狗子了，那咬人可凶了。我们要穿过那个山洞。哦，儿子，这个点呢，我感觉那个果园可能关门了。这个点肯定关门了。那如果说等一下果园没有，咱们就回去呗。回去咱们要不要去超市买点东西啊？明天不是有那个台风吗？可能有台风，可以去买一点吃的放到家里头。你看这个里头呢，和田农庄就是各种各样的农庄。因为这里靠海边，这些很多游客会来，逢年过节会来。来了之后呢，前面就是靠海，后面这里就是农家乐，所以生意好的不得了。山上呢，后面的山上还有那个跳高、跳远、蹦极的吧，还是什么？哦，跳伞的，配套的弄得都还蛮好的。很多在城里面的人，逢年就是放假了，带着孩子们来转转，还是蛮好的。但是这2年是完全都不行了，完全都没人了。你想一下，这11都没人，你想平时能有人吗？多少老板亏死了。这地上的都是什么东西啊？那么大一块。哦，我就说地上的这是什么？那么多，这是大蜗牛吗？小蜗牛。No， 大蜗牛。哎呦，你可以下来一下吗？你可以下来一下吗？你看地上这个是大蜗牛吧？你捡起来我看看。快点。不捡。地上的是大蜗牛，你扶着我，我要掉了啊！我要摔跤了。你看，全是大蜗牛，一大堆大蜗牛。你看这里这个螺是这种色儿的，跟我们上次在武汉吃的看的那种能吃的螺是不一样的。好大一个，你看地上还有小的，哇，一路我看到好多。儿子后面的一路是不是都是？啊，你看那黑黑的。黑的，算了，我给它扔到草丛里。咦，你怎么那么残忍？扔到草丛里，然后它那个啥了，它会爬。快点上车，我们走，去前头看看，去前面看看啊，那个农庄。不要碰我的车，不要碰我的车。下雨天啊，像这些螺都出来了，好多呢。两边路上你还能看到吗？啊，我又看到一个，哟，这个差一点，这个也是，哇，差点被别人都压死了，变成二折叠了。不是他们都是飘到这路上，哇，这路边好多那个螺。好多被压死了。哇，你看无数个这样的螺，你看儿子，你看，那是不是？儿子，你告诉我那个是不是？这个是不是？不是啊。儿子，你下来一下。干嘛？看这是不是都是超级无敌大？好多哇！你看儿子，这多少个？这个也是，这个也是，然后这都是哎。哇，这个真的好大，好多被压死了！天哪，这什么品种的螺呀？无数个，超级无敌大，儿子，一路全部都是。你看它后头，全是这种螺呢。这种是什么螺呢？肯定是不能吃的，反正我们这里特别多。走吧。不要碰我的车，不要碰我的车。碰一下他都不让你碰，你还碰他？那一个碰一下喊一下。对呀，他不喜欢你碰他。不要碰我的车，不要碰我的车。走。不要碰我的车，不要碰我的车。咦！啊！他都让你不要碰我的车，不要碰我的车。他都让你不要碰了，你为什么还要坐上去？完了，开不走了，你乱动它干啥？完了，走不了了，好家伙！你不要老乱动，你看这一路全是螺，哇塞，这些螺，啊！
铁链被压死了。被压惨了，压成扁扁的。哇，这些螺真的我得要避让它，感觉它们像那个地雷一样在这儿。前头有水，有一滩水。哇，变人哇哇哇哇哇！啊！那边有个路116。哪？这全是啊！天哪，天哪，天哪！这一地全部都是吗？这一地这些，全部都是啊！都在吃同伴的尸体。这怎么这么多这些螺？很奇怪。为什么会吃同伴的尸体？它们啥都吃，你看这里多少个？我围着吃同伴尸体。嗯。因为下雨了，它们都从草丛里出来了。好多路116。压了咱俩就摔狗吃屎，因为那个壳特别的硬，那个土豆地雷像比土豆地雷还硬，我跟你说。哎呦，这个路好烂呢！哎呦天哪，这个路太烂了。这个只有，别这是。不要跟那个狗对视。这里只有村里的人才那个啥知道的路。不要碰我的车！哎呀，地上全是那个螺，我感觉我躲不开啊！啊！哎呦！摔跤。每次都会有1、2个被压成折叠平。你看这里就是那个农庄。农庄，嗯，没有关门。没有关门，但是都没有人了。咱们就没有人了，咱就不进去了。这个农庄，奶奶他们刚刚去捡了那些东西，都捡不着了，说。这个农庄。一扫而空了。太晚了，算了，说不定待会儿要下雨，那咱走吧，要不？哇，你看这天。说不定那咱走吧。天有点不妙。因为有台风啊。还记得前面那个跳伞。对呀。跳伞。从山上跳上。哟。小心点，不要压到那些土豆地雷。那倒不会。这里有走地鸡卖啊。有走地鸡。这里有狗哦。别看它。妈妈也挺害怕这种野狗的，你知道吗？因为这种野狗特别的凶，我害怕。OK， 过来了就安全了，但我得避让下面的这些。哇，天哪，好多个，我真的看到了好多。小心啊，我要趟水了。哎呀。你看，哎呦，天哪，这里最多那些螺。压死一个。我没有吧？你压死一个，那壳都被你撞飞了。这好可恶！真的是我压的。你刚才没听见那个哐哐的声音吗？我没有听见。我在后头听见了，你把它给压成折叠平了。哎呦呦！他俩上一秒还在吃旁边同伴的行道嘛，就在最右边的那个骑车的道路，然后结果你在后面来了一辆车，怎么了？他直接开到那个非机动车道，直接把那一堆人全撞飞了。包括那差点摔跤。包括那对情侣，本来是就是他们。好了，别再跟妈妈说话了，妈妈刚差点摔跤，妈妈今天要专心开车，回家再说好吗？刚刚差一点直接给你摔飞了。不是，是刚刚那个地上滑，不是我故意的，那太吓人了。你奶这下雨天不能这样骑车，知道吗？你看你奶奶这房子离那个海边那个房子好远啊！你看不骑摩托车没法回来，远得很。以前刚开始开盘的时候，还有那种公交车可以免费送他们。这老爷爷在洗东西。哦，对，这一个房子都已经买亏了。
的这个地都是空的，本来碧桂园都是全部都要给它建楼的。后面赶上19年之后，经济越来越不行了，又是疫